亲爱的女孩，听说远方有一片红沙漠，翻越过的人都可以找到真爱。听说沙漠里有一棵清脆的仙人掌，可以治疗因爱心碎的人。听说仙人掌上有一只变色龙，收集到它的眼泪，可以让爱人回头。但变色龙不可以离开仙人掌，仙人掌不可以离开红沙漠，红沙漠整年风沙滚动，烈日灼人，只有没有被爱情伤过的人才得以安然穿越。苦苦寻爱的人络绎不绝穿越红沙漠，但终究抵不过严苛考验，纷纷伤心回头。幸福的人是不会相信这样的传说的，你相信吗？梦露，3月21日。 PS 我是个拥有变色龙眼泪却依然常常落泪的人。親愛的女孩，聽說遠方有一片紅沙漠，翻越過的人都可以找到真愛。聽說沙漠裏有一顆清脆的仙人掌，可以治療因愛心碎的人。聽說仙人掌上有一隻變色龍，收集到它的眼淚，可以讓愛人回頭。但變色龍不可以離開仙人掌，仙人掌不可以離開紅沙漠。紅沙漠整年風沙滾動，烈日灼人，只有沒有被愛情傷過的人才得以安然穿越。苦苦尋愛的人絡繹不絕穿越紅沙漠，但終究抵不過嚴苛考驗，紛紛傷心回頭。幸福的人是不會相信這樣的傳說的，你相信嗎？